手机听筒有沙哑的声音，并且在扬声器状态下会出现滋滋声，是什么原因？大家千万不要再傻傻的去外面花钱去修这个听筒了啊！动辄200-300的费用，说要换什么听筒，只是因为有脏东西灰尘堵住了听筒网或者底部扬声器，只要它有声音，功能就一定是正常的。阿彪现在就告诉大家如何不花1分钱修好它。现在给大家听一下效果。是不是非常沙哑？去网上买一瓶98-99%以上的无水酒精，记住一定是无水酒精，要不然你清理这里的时候容易把它面容烧掉，这个你就不要怪我了啊！无水酒精或者搜索洗板水，然后用一个刷子，硬刷子啊，如果没有这样硬刷子，可以把牙刷随便一把剪短，剪成一点点，然后喷上这个无水酒精，然后开声音。声音的话，调到最好是用这个欢乐时光，一边放音乐，一边把占有无水酒精的这个硬刷子甩一下，让它尽量不要占太多，就是刚刚有。放声音，点刷，刷一下亮一下，刷一下亮一下，这样重复个30-40秒，一定要听筒往下，让它震落它的灰尘，或者说让无水酒精侵蚀到里面去。上面的面容这样处理，底部就不用担心了。如果是底部扬声器，左边这里是没有扬声器的，只用管右边就行了。右边因为没有其他任何，就只有一个扬声器，所以直接无水酒精喷了之后点就行了，一边放一边点，这个就不用怕。经过刚刚的一系列操作，来大家就可以明显感觉到沙哑声已经没有了，滋滋声已经没有了。你们今天学会了吗？阿彪又给你们分享了一个行业套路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。你手机有同样的情况，赶紧回去试试，如果没用，直接来找我，阿彪免费帮你处理。